孩子第一次出门上学，不会整理床单，所以我给他准备了这款全包的床罩，内4支水洗棉面料，可以直接贴身睡，全包品质，7寸拉链款设计，不用担心跑床滑床，早上起来再也不用整理床单了。孩子第一次出门上学住宿舍，担心他不会整理床单，于是我提前给他准备了这个全包的床罩，床罩柔软舒适，贴身睡很舒服。拉链款全包的设计，早上起床不担心床单会乱糟糟的，也不用整理床单了，手洗机洗都可以。住宿舍床单总是很乱，于是我就准备了这款全包的床罩，品质拉链款的设计，靠床垫上纹丝不动，不跑不滑。有了它，早上起来也不用整理床单了，不仅可以保护床垫，贴身睡也很舒服。孩子第一次出门上学，不会整理床单，所以我给他准备了这款全包的床罩，内4支水洗棉面料，可以直接贴身睡，全包品质，7寸拉链款设计，不用担心跑床滑床，早上起来再也不用整理床单了。住宿舍床单总是很乱，于是我就准备了这款全包的床罩，高品质拉链款的设计，套床垫上纹丝不动，不跑不滑。有了它，早上起来也不用整理床单了，不仅可以防尘防灰，保护床垫，贴身睡也很舒服。1、2、3，走！开学你就要离开我身边，只